海洋自动化全自动 SMT 贴片机，是国内众多同类生产厂家的先驱者。凭借其超高的电子和机械设计技术，满足用户涵盖了移动数字和电器生产的高密度、高精度、灵活性的贴装要求。凯洋 SMT 已成为提供包括 SMT 工业技术、贴片机和在线设备等 SMT 整体方案的供应商。为了满足客户需求的不断变化，凯洋自动化推出比17系列性能更加卓越的新一代贴片机 A6L 和 A8L 系列。 KAYO-A 系列的贴装速度以 IPC9850 标准可达到15000 CPH， 最高速度可达20000 CPH， 它的贴装精度最高可达正负0.01毫米，以及元器件间距0.2毫米的高密度贴装。此外 A8L 装备了新一代可选配电动供料系统，实现了可靠的不间断供料，同时提高了设备的效率。此外采用 Windows 7操作系统和前后 LED 显示器，提高了系统的稳定性和用户操作的便利性。KAYO-A 系列的外观设计最大限度地考虑了用户的便利性和安全性。它通过头部相机将 PCB 影屏化，改善了客户的便利性，同时提供包括汉语、英语、俄语在内的多国语言支持。此外，它的配置使用户选择在前后面中的任意面进行操作，确保了便利性和安全性。KAYO-A8L、A6L 的高刚性框架和采用松下伺服系统的 XY 结构，实现了最高速度20000 CPH 和正负0.01毫米的精度贴装，同时通过独一无二的视觉补充矫正，实现了更高精度的贴装，即便外部的环境的变化也不会影响设备的性能。KAYO 使用了改进后的线性扫描系统，从而提高了高清抓拍图像的能力，获得稳定可靠的结果。此外，吸嘴的设计与市场标准的 GK 吸嘴通用。三段进出板设计最大限度降低并工作时间浪费，提高了生产效率，降低人工干预程度。此外 A 系列的开盖限速功能能够更好地提高安全性。A 系列可装载70只供料器和多种 IC， 实现了同类型中最高的生产能力和效率，充分满足了产品多样化和复杂化的要求。A 系列是用 Windows 7系统，这使得以往用户和新用户可以容易地操作设备，并且可离线编程和支持多种 PCB 文件的坐标导入。截止目前，凯洋自动化先后成立了北京、无锡、深圳公司，业务覆盖全国的服务网络，研发实力逐年倍增，现有相关专业研发人员50多人，公司产品销量破1000家，且已畅销世界70多个国家和地区。面对未来的机遇与挑战，凯洋自动化将始终以创新创造价值、服务客户、成就客户为己任，在新时代中国梦的激励与引领下，创造属于我们自己的民族品牌。